十七郎，天气凉了，我给你做件衣服吧。这府里还有这么多衣服呢？你以前总说我都没有给你做过什么，所以我想亲手给你做一件。来，给你量一下。你最近都瘦了呢。你以前没替我量过身，怎么知道我瘦了？我以前抱过你啊，所以自然是知道你瘦了。从来都没有抱过我，都是我去抱你。这不是抱你了吗？我给你变个戏法好不好？啊，你看，把它塞到我的手里面，塞塞塞，都塞进去了，吹一口气。看，你再吹一口气，看，没了。你看一下自己左边的袖子有什么东西。没有东西吗？那你摸一摸你的袖子，右边。我的？约定的缘分，却从未的身份，无尽的黯然，想逃离这纷争。默契的信任，隔绝了言语和只属于你我这漫天的缤纷。你傻呀，我可曾是斥候？你想接着给我量身，将发簪藏到我的袖子里？你这戏法变的这么大个物件，我能察觉不到吗？